孩子咳嗽不止，无论是寒咳和热咳，一个食疗方子3天都能搞定。现在已经入秋了，但是天气仍未变凉，秋燥已经生成，这就是我们的秋老虎。秋老虎是生燥邪，燥邪最易犯肺，所以入秋之后，就算孩子在家不出去，也是容易感冒咳嗽。家长朋友一定要注意。现在谭医生推荐大家一个食疗方子，无论是寒咳还是热咳，都可以用这个食疗方，3天左右可以解决问题。我们可以用花椒炖雪梨去止小朋友的咳嗽。准备雪梨1个，梨子去核留皮，然后花椒20颗放到雪梨里面炖煮一下，炖煮半个小时左右，然后喝梨水吃梨肉，这样子孩子咳嗽就会慢慢的好。但是对于久咳反复咳嗽的孩子，多半是由脾胃虚弱所引起来的，初咳在肺，久咳在脾，所以对于久咳的孩子一定要注意顾好脾胃。我们家长可以经常泡点陈皮茯苓水给孩子喝一下，陈皮行气，茯苓健脾，这样子有效的帮助小朋友恢复脾胃之气，孩子咳嗽就不会那么久，也不会那么反复，同时还能提高小朋友的免疫力，恢复小朋友的体质。